Hello，兄弟们，好久不见！今天呢，难得有空，坐在这里跟大家讲一下，现在百度上面或者是谷歌做这种 BC 模态嘛，色词、体育词、六合词，我们现在用哪一种方式来引流，可以达到最快收入、最佳排名的方法和技术和一些技巧经验。我们这边主要是教你怎么做百度霸屏技术、蜘蛛池技术、谷歌蜘蛛池技术、谷歌留痕技术啊。我们现在呢，打开以前的一些案例，给大家看一下啊。这个是留痕啊，这个是留痕。我们这边有很多种引流的方式，有留痕，有百度泛收录。当前这个页面现在给你们看的是百度留痕。做百度留痕的话，需要搭建百度蜘蛛池，有谷歌留痕，有谷歌留痕啊。这个是百度留痕，看到没有？标题上面带微信号码的，就是百度留痕，排名都非常不错的。最主要就是可以做灰色词，可以做屏蔽词。有些词你用其他的方法，它做出来没效果，排名不好，那我们就只能用这种百度留痕。百度留痕就是借助一些其他第三方的大型的一些门户网站、政府网站、企业网站，包括一些知名的新闻源啊。你看这个标题上面带了一些方式的，就是百度留痕。百度留痕是免费的啊，但是要搭建蜘蛛池。百度留痕是免费的，但是必须要搭建一个蜘蛛池啊，百度蜘蛛池。你做谷歌的话，那么你就做谷歌留痕的话，那么就搭建谷歌蜘蛛池。不管你做什么收入，搭建蜘蛛池是最必须的一个东西。没有蜘蛛池，你怎么去做收入？怎么让它有排名？99贵宾会注册。下面你还有些户没打开，这个词被屏蔽了啊，应该可以说，任何一种方式都做不了的这个词。本网咖已开启吃鸡活动，超多奖励等你来拿，赶快加入桌面吃鸡活动参与吧！祝你天天吃鸡。好了，现在只是随便给大家讲一下，百度留痕怎么做。做这个百度留痕呢，需要专业的软件，我们这边都有。百度留痕百度留痕的软件啊，谷歌留痕的软件。百度留痕的软件，谷歌留痕的软件，包括做百度泛收录、搜狗泛收录、360泛收录，还有这种，还有搭建蜘蛛池等等各些软件都有的。现在讲的是一个百度留痕，那么呢还有各种发帖的软件，各种视频发帖的软件，各种都有，都可以提供啊。看黑莓 SEO 基础、泛目录知识、权重探索学的软件、推送软件、寄生虫、未推留痕软件、单赞排名、截止代码、克隆软件等等等等，还有做模板的软件。凡是你能够需要用到的，我这边都可以提供给你，不管是教程教程在这里啊，不管是各种教程，包括 B 站全发软件，怎么搞留痕，怎么挑蜘蛛，怎么挑域名，买服务器，我都有一一的详细介绍，包括生成谷歌留痕、百度留痕等等等等各方面的
各方面的一些软件、流程、技巧，包括一些买服务器啊、买域名的一些供应商等等等等，包括怎么搭建蜘蛛池等等等等，各方面的软件都有的啊。还有就是各种软件啊，各种关键词、色词啊等等等等，各种软件都有的，包括体育词、色词啊、菠菜词啊、六合词等等这些关键词，我这边都可以提供给你，并且我这边下面还有其他很多的同行，搞 SEO 的，搞黑幕 SEO 的，还有各种各样的客户啊，各种有需要用到的资源技术，我这边每天都可以实时跟大家分享。好了，简单的跟大家讲一下啊。各种蜘蛛池啊、留痕啊、百度啊，各种泛收录程序啊，还有搭建蜘蛛池的一些教程啊，都有的啊，都会提供备案方案、程序，还有各种黑帽的一些技术、谷歌等等等等，只要我这边有的，只要你用得上，只要你想学的东西，我这边都可以提供啊。这是百度留痕等等各种引流方式都可以提供给大家。简单的跟大家讲一下我这边的业务范围，有需要学习的朋友们可以联系我。